鬼哭狼嚎的声音听起来毛骨悚然，有如鬼片般的场景。地点就在连接大巨蛋的通道手扶梯，尖锐刺耳声让人听了好不舒服。哇，那蛮危险的，声音会让大家听了还蛮焦虑的吧？改善一下吧，有点感觉会怕怕这样。它会叫，这一点我是有好几次都这样，我就好紧张，怕他们掉下来这样。不是栽了呀呢，因为老岁人啊哈。是第一次，那第一次搞砸了以后，后面呢？户外下大雨，走进室内下小雨，山图尔台风并未肆虐台北，却也让台北大巨蛋场馆瑕疵现形。天花板不断漏水，防水胶带也止不住，地上摆满水桶接水，接缝处甚至长出钟乳石，可见漏水并非一两天。蒋万市长，难道你要让这些外宾以及市民边搭手扶梯边看漏水吗？另外议员还发现，不仅地面湿哒哒，停车场也出现壁癌，开始落擦。更吊诡的是，随处可见老鼠药。但国庆晚会周六就要登场，怎么还会问题一箩筐？进到场馆里面的手扶梯也一样发出了这个机器摩擦的低鸣的喇叭声，而更离谱的是，旁边跟天花板竟然都还在滴水漏水。观众席的部分，我们昨天大概也有滴了几点的那个部分。那我们在昨天这个下午到晚上，已经就那一个部分去把它做一个整理。大巨蛋处女秀国庆晚会上，还有将会登台复出。众所瞩目的是经典歌曲《老火香》，而不是大巨蛋的老追香。民视新闻狗仔赖文轩台北报道。更多精彩新闻，请下载 App 订阅民视新闻网。